历史亲像一面镜，你若无看，你就唔知影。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吕杰，欢迎收看今天的《旅读台湾》。那在疫情期间呢，记得要戴口罩、勤洗手。那网络上常在讲呢，台湾像个鬼岛。我想对台湾是个鬼岛感触最深的，应该就是日本人了。在乙未战争的时候，日本总共在台湾战死了将近5000人，其中呢有4000多人呢，是有亡啊顶死，是疟疾而死。所以日本当时在盖江南大郡的时候，特别从加拿大引进的大头鱼来吃，我们说蚊子的幼虫叫做孑孓。但是到今嘛，你若家己不能讲到亡啊，伊小讲会惊。惊到什么程度？惊到你厝内唔敢住，电视唔敢看，不做拜未煞，身躯皮皮喘。1895年乙未战争，日本南进扫荡台湾，164人战死，500多人受伤。但造成日本人最大伤亡的不是战争，而是台湾土产的蚊子，让平定台湾的日军死了4600多人。伝染病が蔓延しているため、病死する兵士の数は戦車の数十倍に達していると言えるでしょう。叫做台湾热很脏乱呐，而且很多疾病啊，有霍乱啦、鼠疫啦、等等啊，就是要命的这个病太多了，所以啊，他们第一个来到台湾呢，就是水土不服。当时日本人并不了解这种热病，只知道台湾又湿又热，猜测是热带风土造成的威胁，便称它为马拉利亚。最早的时候就是从意大利文的瘴疠之气这样把它翻过来。虽然在台湾疟疾早就是家喻户晓的传染病，但民众还是抱着迷信态度，以疟为鬼，画符念咒驱邪魔或进庙拜神求庇护，成了司空见惯的防治法。白天有一个很热的鬼会让你的身体很热，然后到晚上有一个很冷的鬼会让你的身体很冷，道士就会跟他们讲说，你就躲在你家的那个神主牌或者是神桌的底下，然后让鬼找不到你。那万一鬼再找到你的时候，没有办法的时候呢，你就到庙的底下。直到日本统治台湾，引进西方近代医学，才逐渐揭开疟疾的神秘面纱。他们在站位哨的时候，甚至会带一个大的那个笼子，然后戴在头上。至于怎么对付蚊子，就喝奎宁水预防，并设立防疫所，进行都市计划，做上下水道。1911年建设江南大圳时，还从夏威夷引进会吃孑孓的大肚鱼。以前可能是一年可能会死到上000人或上万人以上的一个人数，那后来因为经过整个街道改正，然后经过整个上下水道的分离，后来蚊子也因为这样的原因，一连串的这些清洁过程越来越少。不止把防蚊概念放进都市计划中，更动员警察保证，督促全民大扫除，建立公卫观念。如果你没有大扫除，如果不干净的话，它会在你的家的上面贴一个不洁净的标志。不过当时比蚊子更令日本政府头痛的是他们，来自厦门的船只带着恐怖鼠疫。港口，那主要三大港大概是安平、鹿港跟淡水。所以1896年的时候，其实就有大量的从大陆来的船只，尤其香港啊、厦门这些东西，然后不免带了一些小动物，会有那个鼠疫杆菌在上面。如果你是血液上面被感染，然后很快的死亡的时候，你的那个肤色会产生有黑斑的现象。如果你是到肺部得肺腺的话，它会透过飞沫传染，所以会造成大量的死亡。1896年到1901年的时候，总共一万多人得病，死了将近80%，7922人。这让日本政府如临大敌，当时还没想到禁航这一招。不过渡船头已设立防疫哨，这些船是从疫区来的，他必须要把黄旗挂在上面，或者是在那些细缆的这个船绳上面要做一些哑铃状的，防止老鼠透过这个绳子上到岸上。在陆地上则设立鼠疫隔离所，染病的一律关在里头。10个里面有9个几乎都是得鼠疫，所以我们淡水的人都叫他尿气在便宜。为了杜绝老鼠，更祭出捕鼠悬赏奖励券这一招。台湾人在抓了老鼠最多统计至少600多万只以上，然后你除了可以砍老鼠尾巴，有人甚至把它当成副业，去收集老鼠尾巴之外，你收集到一定数量还可以参加摸彩。日本人是花了22年的时间，大概是在
1937年左右，鼠疫就从台湾消失掉了。当时因为这些让人搞不清病因的恐怖传染病，使得台湾有了鬼岛之称。甚至还有一种叫做汉生病的麻风病，也让人皮皮挫，以为是受到神的诅咒。它叫汉生病，原因是有个汉生是属于挪威籍的，发现这种疾病，麻风杆菌，然后又叫结核分支杆菌所产生的，它不会让人死掉，可是它会去攻击神经的末梢，跟攻击所谓的皮肤的黏膜，所以它很容易造成四肢的麻痹或者四肢的变形。那相对它脸上会长一些肉芽。加上病因不明，也没有治疗方法，大家把麻风病视为不治之症，对患者避之唯恐不及，让这些人成了被社会孤立的一群，直到专门收容院所诞生。日本人到1930年代的时候，其实有建了一个叫乐生疗养院的来做这样的一个收治。到了1940年代，抗生素问世，麻风病不再是绝症。统治台湾50年，日本努力提升台湾医事，改善环境卫生，认真做好防疫，才终于成功让疟疾、鼠疫等传染病在这块土地完全绝迹。近期呢，因为疫情肆虐的关系，让我们重新回顾台湾百年的抗疫史。我们说，不管是大病毒、小病毒，在这个岛国台湾流窜，都是一种非常可怕的情况。那要防止病毒跟疫情还有疾病的流行呢，最重要就是两个字，叫做疫苗。由台湾疫苗之父的李庆云先生呢，自主研发出来了所谓的麻疹还有脑炎的疫苗。那还有包括我们说台湾的国民病，B 型肝炎呢，当时台湾人也试图要自己去做疫苗，当然还有更可怕的，身为一个家长最害怕的叫小儿麻痹，所以我们从国外引进了沙克沙宾疫苗来防治。但是你要知道，针对疫苗这种事情呢，不要说以前，光是现在这几年，大家谈到疫苗都在怀疑，我到底要不要去打？来，不管你怎么的想，但是疫苗呢，对于防治疾病传播呢，是有非常大的功效的。医学界人称台湾疫苗之父的李庆云，是国内自行研发疫苗的第一人，在疫苗不发达的年代率先研发出麻疹以及脑炎疫苗，还让自己的孩子率先接种，证明疫苗的安全性。开始要打的时候一定要找自己的孩子先打，如果是你自己孩子不敢打了，你那个不能用那个东西去打人家。李庆云的大女儿当年因为得麻疹出现严重抽筋，差点送命，所以促使她开始进行研究。1959年成功研发李氏麻疹疫苗，1979年研发出日本脑炎疫苗，但研发出来却没人敢尝试，于是她让当时3岁以及1岁的女儿接种麻疹疫苗，也让第4个儿子公开接种日本脑炎疫苗。台湾在韩战之后有美国的帮助，那美军的第二医学研究所在台北，所以这个李庆云他曾经还在这边服务过，跟美国人学习一些技术。尽管李氏疫苗成功，但随着1970年代台湾退出联合国以及台美断交，台湾研发疫苗的资金就此受挫。幸好在此之前，台湾打下了基础。在1971年啊，联合国退出之后啊，台湾还是靠自己，所以台湾在过了几年之后，在1963年又加重。不是只有中一剂，可能中两剂，因为疫苗有它的这个时效性啊，也是有，那有些疫苗可能有一些这个良率的一个问题，所以又加重一剂。那整个让台湾这个得日本脑炎的小朋友降到非常低。李庆云早年开发出疫苗，虽然受到阻碍，但后来持续推动鼻肝疫苗开发，甚至在2009年台湾面对新流感疫情之际，也曾自愿加入国产流感疫苗的人体试验，以自己的专业稳定国人信心。他是台湾小儿医学以及疫苗医学发展的一叶传奇。尽管疫苗研发出来，但在当时的时空背景，很多人不接种疫苗。很快的，脑炎又在民国71年复发，当时有1000多名病童，更造成将近100人死亡。他们去调查这些这个1000多例的这个儿童里面啊，竟然有2/3没有打疫苗。此事之后，政府重视问题，除了全面改服5G 的口服疫苗外，我们现今可以看到新生儿领取的预防接种记录，也是从当时开始。台湾研发疫苗的技术不断发展，但同时也考验着政府如何来宣导卫教知识。百姓对于小朋友去打疫苗啊，他们是极力反抗的，他们认为你是把小朋友当成白老鼠。台湾人很爱打针，但是要给新生儿或是给幼童打针，他们很怕。
因为他不知道你打的是什么。而在民国50到70年代，罹患小儿麻痹的人数相当多，这种病毒感染会造成脊髓运动神经细胞破坏，产生肌肉无力或麻痹的现象，很多患者得终身拄着拐杖或是瘫痪，这也使得很多家长惊恐不已。尤其是很多这一个小儿麻痹的一个症状啊，跟小朋友感冒发烧啊，肌肉酸痛疼痛啊，都非常相似的。那当然了，你身为父母亲，你可能也会很心里会很痛。那这种杂七杂八的这个声音杂汇起来，其实就会有一个不智的举动，然后就把他送到哪里去隔离啊。后来政府发现小儿麻痹症对台湾杀伤力极大，所以开始对外取经，引进沙克、沙冰疫苗后，病患人数大幅降低。但台湾面临的考验从没断过，随之而来的就是 B 型肝炎的盛行。B 肝的代言者比例在早期啦，很早期，可能10几20%都有，所以也许说，哎、欸、你。这边遇到的5个人当中，可能一个，对，就可能会有 B 型肝炎，或早期，所以有 B 肝代言者的人蛮多的。B 型肝炎在当时又被称为国病，患病的比例会这么高，也跟当年卫教知识不足、国人平时的习惯以及环境都息息相关。打针的关键就是在这个针头啊，没有消毒，没有清洁，我打了这个代言者。继续用这个针头再去打下一个正常人，这个正常人他都得了这个鼻肝。民国69年，总统府资政李国鼎启动鼻肝防治计划，比其他国家更早进行，尤其对新生儿开始预防接种，获得了实质效果。我们国家开始就是全国性的打一剂 B 型肝疫苗，所以我们现在就说我们的年轻一代了，其实他都打有一打一些 B 型肝，因为 B 型肝炎它有一个很有效的疫苗，比如说你一般我们都会打3剂的，就说打3剂016就打3剂后，就让我们的一些青少年化，就年轻一代，他就可以产生我们一些保护性的抗体。鼻肝之后，近代最广而人知的 SARS、禽流感、猪流感，还有 H7N9， 在面对这些病毒对社会造成的危害时，政府又有哪些因应措施呢 ？SARS 之后啊，台湾重大的一个改变啊，就是啊，台湾密切关注的世界卫生组织发布的讯息，还有全世界啊旅游资讯，政府这几年非常关切，就是哪一个地方。它可能是一级警戒或是二级警戒，它就会透过所谓的媒体传播告诉国人哪一个地方它可能是疫区，请大家不要前往。这件事情为何可视为台湾政府的一项重大措施？因为在 SARS 之前的70到80年代，台湾与世界卫生资讯几乎是断了线。因为台湾在1972年啊，71年推出联合国，72年就推出世界卫生组织，所以啊，他跟世界卫生组织啊，可能在这一个资讯上面啊，就断掉了。但是从 SARS 之后啊，以我的观察，慢慢的政府把这一个很快啊就去掌握的这个疫情，像后来的这个禽流感、猪流感，甚至的 H7N9 这些疫情，只要爆发啊，都可以随时看到政府在很多方面的一个宣传。这一次爆发新型冠状病毒，台湾并非全无历史可循。在病毒与人类的终极赛跑中，专家观察到政府以传统工位做法拉起层层保护网，境外防堵、境内隔离，同步也启动病毒源的追踪。双管齐下，就是希望在病毒不断扩散以及变异的情况下，争取黄金时间，让专家能够尽快研发出疫苗或药物，彻底解决这一场世纪之疫。在新冠肺炎疫情的肆虐之下，各国都有在讨论封城这件事情，包括英国也封城了，美国我们说包括德国都有封城的准备。那当时台湾疫情在3级，那时候最危急的时候，也有讨论台湾到底要不要封城。其实台湾历史上真的出现过封城这件事情。我们说1946年当时爆发的嘉义布袋事件。在日时期内，日本人对台湾的基础的卫生环境有了一定程度的改善，但是在1945年之后，国民政府接收台湾，当时可能是医疗环境、卫生习惯的差异，霍乱病毒开始在台湾悄悄的发生。当时很多人在想，奇怪，怎么又出现了霍乱？霍乱它可以通过井水类跟地下水之间不断的去流通。当时嘉义出事了。而我们的政府怎么处理这件事情，不是提供更多的医疗物资跟更多的协助，而是在唯一的出入口里面架起了机枪。当时有一
百多人感染疫，但是有一半死在我们政府的枪口之下。肺炎席卷全球，到处封城锁国，防堵疫情蔓延。然而，在1946年，国民政府接收台湾，原本在日治时期消弭的霍乱，也随之再度光临。在这个疫区里面呢，我记得好像是7到8个矿工，他们呢就有上吐下泻的一个症状。金立斌他当时候除了是这个行政长官公署的卫生局的局长之外，他还有一个身份，就是联合国伤后救济总署台湾分署，刚好啊也有霍乱的这个疫苗，就就地提供这些病人去施打。霍乱从中国来势汹汹，但日本前脚走，国民政府后脚进，局势混乱，所有港口都成了病毒破口。国民党政府来说，把所有日本人的法令都废掉了，再加上日本原本建立的这个防疫组织呢，也都大部分都崩解了。当时候的1944年、1945年啊，中国大陆啊，它其实啊，在东南沿海爆发非常严重的这个霍乱的这个疫情。随着这个台湾光复，那还有两岸啊的交通啊，那也使得、中国大陆的这个霍乱、就传进台湾哦。为了抑制疫情扩散，时任宜兰医院院长郭章元在申请不到公款的情况之下，只好自掏腰包购买疫苗。尽管部分疫苗遭官员没收转卖到黑市，但仍带着有限资源亲率团队挨家挨户替居民施打。郭章元就跟市长讲啊，那个姓朱的一个市长，这太重要了，怎么会没有钱？没有钱应该想办法。两个吵起来啊，市场里面的那些鱼啊什么那些哈，要暂时管制。市长他不愿意发布这个消息，为什么？因为他会得罪商人，所以他就说好，那你去发布啊。这个都种下他后来被杀的那个祸根。短短几个月，宜兰市死亡人数已多达11人，高雄、台南的霍乱疫情更加猖獗，逼得部分学校必须封校停课。在1946年的这一个5到6月间，这个冈山区的这个区长刘登岳，他就有这个呈文给高雄市政府，希望啊，在鹿竹还有在湖内这几个国民中学啊，他能够尽快停课。这是台湾有史以来第一次因疫情而停课的记录。隶属台南县的布袋港，因距离厦门和汕头的直线距离最短，船只往来频繁，走私偷渡成为防疫漏洞。一周内因疫病而亡的人数已多达30人。为阻断疫病蔓延，台南县长袁国清执行封城训令。这个五港村呢，它有一个祭祀这个张礼墨千岁的庙叫安西府，他们要从云林县到这个台南去进香，就中间要经过布袋。7月4号那天没有通过的话呢，这个对神明就大不敬，就警方硬是不让他们通过。那当然有一些这个进香的民众就开始骚动，那因为警方的处理态度也不好，所以呢双方就爆发了冲突。因防疫管制协调不当，引发警民冲突，纷纷挂彩负伤。东石区署加派军队驻守，在港口一带架设机枪，严禁人车货进出。当时这个布袋大概有5个村庄已经被警方封锁了大概1个多月。那这一个多月之间呢，警方不准他们出去，也不准外面人进来。居民坐困愁城，没有医疗救护，没有民生物资，疾病交迫。有些人透过贿赂远景获准通行逃出来采买，引爆1946年7月18日的布袋事件。当时呢，有村民就想要闯过这个封锁线去买这个生活的必需品，结果没想到呢，被这个封锁线的警察呢拳打脚踢揍了一顿。我在封锁线后面的村民当然就觉得非常的不满，于是大家就一拥而上。当时担任《和平日报》的嘉义分社主任钟义仁在回忆录这样形容：一些没钱没管道的人，眼睁睁看着有办法的人进出，把一袋一袋的米搬进来，反顾自己只有挨饿受饥，等着死神降临。这些求生不得的恶民终于不顾一切，集体冲破防线。
接着枪声和惨绝的哀叫声齐响，宛如阿修罗场。当时就当场开枪，打死了两个现场民众。这是台湾首宗因疫病而封城的记录，却不幸酿成流血事件。直到2003年 SARS 期间，历经将近一甲子的岁月，才有了和平医院的封院记录。1962年，霍乱从境外一路再度引爆全台。1960年呢、其实啊。就香港还有菲律宾，慢慢的就有一些所谓的霍乱发生爆发，甚至是澳门，可能是这个渔民，然后他们到东南亚去采集或是补买这个鱼苗，让这个所谓的这个鱼苗进到台湾。这时的台湾已具备防疫观念，卫生事所落实全台疫苗施打，民众都必须持这张黄单证明才能搭乘大众交通运输，各个港口也执行消毒检疫，但依旧无法防堵经济重创。日本我就发现这个南台湾的这个盐城、前镇啊，以及鼓山啊，这几个地区啊，已经爆发的霍乱的这个疫情，像桥国轮、玉山轮还有台运轮，他们的装载的这个香蕉啊，大概有62000多了，已经到日本的这个横滨港口了。日本也不敢吃，就直接啊把这些香蕉啊就倒到海里面去了。1946年，因检疫作业尚未全面启动，加上医药缺乏，导致2210人丧命。1962年，罹患霍乱者共383人，24人死亡，祸延全台。政府以行政命令执行防疫措施。台湾史上第一次紧急处分令是在1959年的87水灾，用以救灾和重建。我想紧急命令啊的发布啊，必须台湾没有办法去克服当前的一个危难。没有所谓的足够的这个法源啊，去应对。1978年中美断交，1988年蒋经国逝世，都发布第二及第三次的紧急处分令。紧急命令是台湾遇到突发的一个状况，那在财政跟经济上面呢、可能面临到很大的威胁才会去发布。在霍乱的疫情被控制之后的10多年，在台南又出现了一种怪病。当时罹患者通常脚会开始出现黑点，并且腐烂恶臭不堪，这就是传说中的乌脚病，也有人称它为分尸病。那在这个情况之下怎么办？台大又跳出来了。台大工卫系的所长陈公北医师带着团队开始不断的做实验研究以及分析，他们突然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当时的乡民所喝的水里面含砷量过重。1946年光复初期，嘉义布袋随即爆发霍乱疫情，军警拉起封锁线，禁止人车出入。在访谈的时候，提到说这边可能会有一些架设一些机枪啦，或者是很多军警管制就在这里。今天的嘉义太平路是当时唯一的交通要道，居民要敢越雷池一步，绝对机枪扫射，挨子弹丢命。早在19世纪时，霍乱曾经7次大流行，可说是全球梦魇。In the 1800s, it really started to move out of that part of Southeast Asia along trade routes that went into the Middle East, up into Russia, into Western Europe. It even spread over into the New World, into New York, Philadelphia, Baltimore, New Orleans had some major outbreak. 霍乱取名古典医学的急性肠胃病，上吐下泻，严重会脱水致死。一般人感染，短短几小时就会发病。布袋也有设检疫所，可是他没有确实的检疫。那也不够经验，所以布袋就爆发霍乱。那国民政府接收台湾之后啊，台湾因为两岸交通比较频繁，那再加上有一些西南台湾西南部的一个渔村呢，他们可能到东南亚去买这些相关的一个鱼苗，不知不觉就把这一个霍乱弧菌带进了。当时的报纸几乎天天刊载疫情，全台3809例，2210人死亡。布袋共129人染病，其中有一半的人不治身亡，孤城无援，引发极大恐慌。这边以前是很大的盐仓，那个时候霍乱的疾病患者就都被集中隔离在这里。
早在1854年，伦敦一名宝宝严重腹泻，没多久整个村子接连染病。英国医生斯诺利用地图分析，发现患者都使用同一口井，才发现原来是排泄物随着水管向下流，污染社区井水。最后英国议会修建地下水道，整顿污水处理系统，才真正控制霍乱疫情。Since then, the disease has mostly been eradicated in developed countries with proper sanitation. 日治时期，台湾也曾发生过霍乱，当时称为虎裂刺。在日方大幅提升卫生观念之后，病毒有效抑制，但随着国军来台，再度蔓延，直到美元介入，唤起国人卫生概念和医疗照顾，疫情才逐渐控制。但病毒依旧无孔不入，渗进水源，持续侵害民众生命。民众都以捕鱼晒盐为重要的谋生方式，生活一向平静自由，唯一的烦恼就是担心受到乌角病的侵害。1956年前后，台南安定乡沿海地区的居民脚趾出现乌黑斑点，不断向小腿、膝盖一路延伸到大腿。这种怪病初期原因不明，只能任由患部溃烂发臭，疼痛程度让许多居民选择轻生。你一定要截断，不然你那个病毒可能会蔓延到全身。罹患乌角病的居民无论老小都得进行截肢手术，但截肢无法一劳永逸，只能截肢再截肢，乌角病也因此被称为分尸病。他就把脚的某一部分比较远端把它切掉，那也许过了几年后又比较近端的血管又再塞住，然后又再坏死，那医生没办法，他就把更近端把它切掉，就不断的截肢了。在台大公卫所所长陈公伟教授的领军之下，组成乌角病研究小组，开始调查这种怪病的发生原因。引起这种怪病的罪魁祸首是这里的井水。从前因为地面水没有积极开发，自来水没法供应，所以这里的民众就地掘井以解决饮水问题。也就因为长期的饮用这种含砷量过多的水，原来井水里各种重金属浓度中砷的浓度比标准值高出许多，找出病因就要解决问题。但是要解决十几万人喝的水并不是一件简单的事。一般人的这个摄取大概是0.05%，还是在合理的范围，但是啊，这个水抽起来去化验，它有0.4到0.5%，所以啊，将那个浓度啊高出非常多。台湾省环境卫生实验所将全台8000口井进行水质检测，同时大规模铺设自来水管。自来水公司在乌山头水库旁边新建了净水厂，再把这些干净卫生的水分送到嘉南地区的加压站，然后源源不断地送到每一家住户。就陈教授他呢那时候去乌角病地区，他做了很多研究，然后提出很多科学证据，然后也发表了很多很权威期刊，才让我们的世界卫生组织还有国外来采用这个标准。台湾西南沿海居民的浩劫转化成保护全人类的指标，这是台湾对全世界公卫的贡献。几乎同一时期，国民政府也发现新竹客家庄和山地部落的居民脖子异常粗大的比例相当高。那大脖子有一些都很多都是女性嘛，所以大家一定外观就很不舒服嘛。甲状腺肿俗称大脖子是缺乏碘所造成。1955年，陈公北教授建议政府在食盐中加入1/1000的碘剂量，大脖子的防治工作正式展开。当时提出来证据一定要很强，也要获得我们的卫生单位包括国外单位来证明说有科学证据，我们的政府才会准许说在盐巴里面加碘。在联合国儿童基金会的辅助下，食盐加碘计划从最严重的新竹地区逐渐扩展到苗栗、台中、南投等地。1971年，学生的甲状腺肿发生率从21%降至4%。一个政府在产盐里面啊，又有把这一个所谓的这个精致的盐巴有加碘跟分没有加碘，就提供同样都是因为甲状腺引起的不同的这一个疾病的这个患者去使用。食盐加碘是一项成功的全民防治运动，这一包数十年来始终印着红色的高级精盐，上头写着加碘两字，象征着台湾重要的公卫历史。
朋友啊，咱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走到哪里都要戴口罩，口罩台语叫做嘴安。那当然在疫情一发生的时候，我们的政府迅速组成了所谓的口罩国家队，挡住了第一波的疫情。那这个小小的口罩其实曾经在台湾引起了很大的恐慌，跟疫情没有关系。你回忆在疫情之前，我们进银行办事的时候，外面都会挂一块所谓的公示公告，上面写的什么叫做入内请脱口罩。为什么要脱口罩？台湾曾经有一个人戴着口罩去抢银行，那个人就是传说中的大盗李思科。由于戴着口罩无法辨认他是谁，他整整躲了23天才被逮获。拿出泛黄塑胶套，里头口罩还维持得很好，依旧白皙的布面已经经过40个年头。经过判断，应该是在1980年代前后比较流行的那种口罩的样式。感冒的时候，就是避免传染的话，就会戴上口罩。然后外出的话，如果怕有一些空气污染的话，也许有些的外出的话也会稍微戴一下这样。层层叠叠12层纱布口罩制成缜密。1966年到1980年，台湾加工出口区10大建设，12大建设奠定经济发展基础，工卫观念也越趋发达。但台湾使用口罩源头可以追溯到1920年代日治时期。台湾在1919到1920年之间爆发了大规模的霍乱疫情，那当时据说致死率高达80%，台北市就已经不少人因此而死。所以其实那时候，日本人对于台湾的疫情就有一些相关性的防范。使用口罩一视同仁，当时就有飞沫空气传染概念，口罩防护功效1传10，10传100。之后爆发脑脊髓膜炎，新竹州卫生科更撒下卫生宣导，要大家口服使用。口腹指的就是口罩。他们的民族本来就蛮注重卫生的，再加上这个以后，你可以看到日本人在处理很多这个居家环境，比如说每天都要打扫啦，每天都要擦拭啊，也影响到台湾嘛，台湾那么长的时间被日本殖民，所以他带进来了很多这样的习惯。哦，所以刚刚提到，比如说这个理发厅啊等等，你都可以看到，他们就想说，哎，你头发，这个上面可能有比较脏的东西的，那这个职业你在接触的时候，你就要小心保护。口罩防护口鼻，不再仅限杜绝传染病。早期的口罩广告，喷农药戴口罩，骑机车也要戴。1980年代，客家青年推动还我客家语运动，也把口罩当宣传。但怎么也没料到，掩住口鼻也成了宵小抢劫利器。别动，钱是国家的，命是自己的。民国71年4月14号，轰动一时的抢匪李思科，头戴鸭舌帽、口罩，持枪闯进了土地银行古亭分行，抢走500多万口罩，成了他个人保命罩。跑了近1个月才被抓到，事后也被翻拍成电影《大盗李思科》，抢眼特征鸭舌帽、口罩让人印象深刻。台湾从日治时期就已经建立基础医疗知识，回溯口罩历史，也让人见识到一片布料百年来的不断进化。俗话说，生于忧患，死于安乐。台湾在这一年多疫情的肆虐之下，我们渐渐培养出所谓的公民意识。除了公民意识以外，更重要的是我们去在乎每一个人有没有在防疫上做好自己该做的事情。不管是戴口罩、勤洗手、不要到人多的地方、不要群聚。而且你要知道，台湾400年来的历史，不管是战争、疾病、饥荒，从来没有停止过。记住，台湾人就堪比漫画里面的赛亚人，杀不死我们，必使我们更强大。旅途台湾，我们下周见，拜拜。